今天实际投票的行为都表达了几个意思。现在台湾的政治环境从蔡总统开始几乎已经进入了台湾的希特勒现代的武则天的一个环境。从蔡英文总统每一周召开所谓的执政协调汇报以来，批评的声浪从来没有中断，民调也显示很多的国民不认同这样的一个执政的方式。各位注意到，从520之后，蔡政府成立了25个黑机关，68个任务编组，现在又要朝三级机关来伸手，安插自己的人手，监看所有的文职人员，破坏了我国的文官体制，莫此为甚。蔡总统自兼行政院长，载至立法院，现在又要操纵司法院，变成了一个中央集权到极右派的集权来发展，对国家、对社会的未来发展，带我们进入了一个非常高的一个风险的一个环境。他的目的就是要从视线来达到制宪的目的。本次的大法官的审查会期间，被提名人徐宗立、黄瑞敏、徐志雄、黄昭言对宪法用讥讽的方式予以否定，对宪法予以否定。答询的时候用非常轻蔑鄙视的态度，在委员的询问当中用那种态度来面对一个国会议员，一副吊儿郎当的样子，那样的一个轻浮表现出他就是说反正我就是蔡英文提名的，你奈我何，这样的一个态度来面对国会议员，践踏国会，没有大法官的高度跟气质，完全不适任大法官甚至副院长跟院长。最后我们要在此郑重地呼吁民进党的委员挺起胸膛，抗拒立法院变成总统府的立法局，维护国会的尊严，对于不尊重立法院的被提名人予以否决，投下良心的反对票。